当一个故事要结束的时候，我们总会想起它的开始，就像是一切回到了从前，比如现在这样，对吗？你似乎并不意外，这幅景色是不是很令人怀念？别自作多情啦，他和我们不一样，还要继续向前呢。怎么样，见到我是不是很惊喜？不过是不是还少了个家伙？哦，这下人齐了。但很可惜，我们的故事已经结束了。所以过去的人，就让他留在过去吧。那再见了。你不说点什么吗？做得不错。亚姨，和以前一模一样。发生了好多事啊。真的发生了很多事呢。这一次我们也要在这里分开吗？不，这一次我们一起走到最后。是啊，我们去过各种各样的地方，留下了好多回忆。这是一个关于爱的故事，它也将有一个属于爱的结局。所以，就像以前那样，一步一步继续向前吧。你看我们留下的足迹，无论何时它就在这。提安娜，Jesus.
spend the time having to leave the tracks behind. There is a longer way ahead. After try to sing around.